现在凤姐鸡腿又成熟了，我们现在已经到达了凤姐。今天下雨，所以说采摘不到果子，我们计划又到这个三峡之巅这个地方来玩一玩，看到没有？我们现在在去三峡之巅的路上，然后其中的一个观景台上面，看到起上面那个云雾缭绕的地方，就是三峡之巅。然后那个江水也特别的绿啊，特别的绿，漂亮。下面的红叶也逐渐的红了。可能是今天因为是下雨的原因吧，来这个地方耍的人比较少。正前方，在我的正前方，这边那个位置，那个位置就是北里城。其实可以从北里城，我们看到起下面还有一些种步道啊，有一些步道，其实可以沿着这个步道逐渐的走到三峡之巅这个旅游景区来。估计这种耗时的话，我估计需要1天吧。我目前还没有走过。在这个位置，就这个位置，就是北里城。然后在那个炮台那个位置的猴子就比较多。来的时候带点那种寄生之类的啊，你就可以引很多的猴子过来玩。下了雨之后，这个灰蒙蒙的天气，我们从这个角度看出去，也能看到一些零星的红叶已经红了。现在已经是大雾天气了，这是在去三峡之巅的路上。有点传说中的烟雨朦胧啊，烟雨朦胧。现在能见度已经很低了，这里就是三峡之巅。我们把车停在那里吗？走上去吗？还是什么？我们已经到那个三峡之巅那个景区门口啊。然后我们去买票的时候，那个售票员都跟我们说，建议不要上去，因为现在上去都是那种白茫茫的一片，你哪都看不到。然后给我们看了一张介绍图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其实这就是三峡之巅啊，这就是三峡之巅。我们去年其实还去了次，但是这次就比较遗憾了，雾比较大。因为上面主要是去看渠塘下的风景，如果是大雾的话，你什么都看不见，能见度比较低。所以说这是白喝汤了，等下次天晴的时候，我们再来三峡之巅玩。这些都是三峡之巅的一个简介。这都是三峡之巅，可能就是刚刚那个售票处跟我们说的，还有几个游客都下来了。那还是在399游客大厅那个位置，上去的话，他跟我们讲的是不推荐上去，因为上去的任何景色都看不到，只看得到大雾。所以说，给要来三峡之巅的朋友建议啊，那种大雾天气就不要来了，因为你来了之后看不到景色，你是白来。